好，我们就来开始我们今天的哲学星期五。上礼拜也有来的，请举个手好不好？哎，蛮多的嘞。那你们知道上礼拜的开场主持是不同人，对不对？对，那你们觉得上礼拜好玩吗？最好是小心说话，因为那个人也在现场。所以我们要先讲这件事情啊，为什么我们上个礼拜跟这个礼拜的开场主持不一样？因为我们就希望说，哲舞它是一个由志工组合的一个团体组织哈，随便，就是我们每个礼拜五的晚上在这个地方做哲学星期五。那它是怎么开始运作？其实就是依靠了一群志工，然后大家来分配工作。例如说有人制作这个，这是什么东西？还有那个脸书的 banner 嘛，会有人开场主持啊。那我们后面有人在摄影，那我们会进行直播，那我们甚至有看到有人在拍照，这个都是我们自己的志工所去利用每个礼拜的时间，把它把植物这件事情完成。那也有看到在脸书上看到文案，对不对？那也是我们不一定，有时候是志工自己写的，有时候是由今天要来谈这个主题的讲者所提供的。那我们为什么要先讲这个？因为非常欢迎说，如果大家你如果有时间，然后你也参与了哲舞一段时间，觉得这个蛮有趣的，也想要参与来看说，哲舞是可以怎么运作，那你也想要帮忙，那我们非常欢迎你来面试我们的志工，就是你可以来想要来参与，那你可以多来看看，多来几次之后，觉得哲舞好像蛮好玩的。每个礼拜晚上你也有这个时间，然后你平常可以利用一点小小的时间来参与，然后甚至说去。分配里面的工作，那我们非常的欢迎大家来参与哲舞哈。那哲舞到底在做什么？就是每个礼拜五晚上，其实在我们比较熟知的人是在台北、在台中都有哲学星期五这样子的活动。那这个活动到底在干嘛？到底在干嘛？其实就是像是这样嘛，对不对？就是礼拜五时间到了，晚上时间到了，就在这里，我们就在好办。台中就在好办，然后台北可能大家知道所谓的。牧者咖啡馆，在牧者，那或者是像高雄啊、台南有一些别的地方，上面有不同的场地，那就会有一群人开始聚集在这个地方，开始在讨论，来讨论什么？那我们每个礼拜去谈的事情都不一样，像我们今天谈的是要来谈，台中有很多的违章工厂，所以。台中的哲舞去谈了非常非常多的在地的议题，它可能跟台北的感觉又不太一样。也许如果你有去参加过台北或者是不同地方的哲舞，你可能会可以感受到说每个地方的哲舞它会有一个自己的独特的特别的地方。那个独特的地方，我觉得蛮有趣的。其实你也不见得每周都要来台中的哲舞，你也可以去别的地方哲舞看看，那会很有趣你会知道说。到底差别在哪里？那你比较喜欢什么样的方式？我觉得那也是一个可以讨论的，也是一个哲舞可以讨论的地方。也许我们可以哪一天可以来开一场讨论哲舞，每个地方哲舞不同的那个差异性，我觉得这也蛮有趣的哈。可能由台中哲舞的人去台北办一场哲舞，然后台北哲舞的人来台中办一场哲舞，我乱讲的啦。对，我觉得这还蛮好玩的啊。也许那个不同的氛围哈。会可以制造出一些惊奇的效果来。那哲舞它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那就是以群众为主体，就是说我们每个礼拜邀请来的讲者会跟我们分享他所看到的、他所想到的关于这个议题的关注。可是我们希望说，是每来到哲舞的这个场合的每一个人，台下的每一位，都可以来分享你自己对于今天这个主题的想法是什么。所以我们待会会有自我介绍，大家知道吧？有没有第一次来不知道要自我介绍的？现在有想要走的那种感觉哈？没有，你还是要留下来。那在我们进行自我介绍的时候，请大家做一分钟的时间，不，一分钟好像太久了。我们讲的是十秒钟嘛，十秒钟，就是简单的介绍说，你从哪里来啊？你是谁啊？你是不是在台中生活，或者是你是学生，你是上班族，你是做什么的？那你为什么想要来哲舞？或者是说你是对今天的议题有兴趣，还是觉得哲舞已经变成你一个每个礼拜五晚上没有做，可能就会死，感觉快要死掉的感觉的那种的一个活动哈？所以你就可以在这个短短的自我介绍当中来讲一下。好，
那植物都怎么运作？它没有在盈利，所以我们每个礼拜一定都会讲这件事情。我们会讲这件事情，就我们刚刚讲，它是靠志工在运作嘛，对不对？可是呢像今天的讲者就还好，他们都是台中人，应该是啊。来，有些因为像我们前上个礼拜或者是之前讲者，有些他会从在不同的外地来，那我们就希望说，因为去出席折舞都没有那个讲师费，可是我们会希望说补充补贴讲者一些车马费，所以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一个这样子折舞的小箱子，小箱子在这个地方，然后如果大家有余力的话，可以帮我们稍稍的挹注一下哈，你有5块、10块或者是5000块也可以，我们不会反对。那我们今天有这个，这是什么？蔚城出版社所提供的，他提供给我们这个多少几本书哎？30本。哦，30本，我已经自己买了一本了，因为之前想要买，可是一直没有买。这个《冤狱人生》，达米恩的死囚祭司，我觉得这应该是一本蛮有趣的书啊。那250块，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你可以把它放进去，然后就直接可以把它带走。原价380，其实还蛮贵的，所以难怪当初我买不下手。就是说好，大家待会要离开的时候呢，你觉得你对这个所谓的冤狱啊，所谓的司法正义，或者是甚至是所谓的死刑，要不要存废的问题，你觉得你想要挑战一下，或者是你觉得你对这件事情啊会有不同的想法？因为其实这些主题、这些议题在哲武也都有谈过，大家可以回顾那个 VCR， 你们回去自己找。我们没有办法在这里花250块，待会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你就可以把钱投进去，然后把它带走。现在里面有我的250块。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自我介绍。你先好了，中一中的对不对？中一中这阵子的那个新闻很大。好，大家好，我叫黄子仁，现在是台中一中高二的学生。那我从小是云林人，那我家外面就是非常大的农地。那今天会想要到这边，就是想要对农村这方面的东西有更多、更深入的了解。这样，谢谢。好。它真的都慢慢的变成工厂，就连我小时候常常在田里跑的那个田埂啊，都变成水泥，真的很辛苦，所以也想要了解这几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好，那个自我介绍的时候，我们要跟大家讲一下，就是我们的那个摄影机正在录影，然后它会有直播。那如果说你有什么觉得，OK， 没问题。如果你有害怕说会被什么爸妈抓到啊，怎么没有在家里读书啊，或者是在干嘛的哈，大家可以自行回避，好不好？好，来下一位。Hello， 大家好，我是徐诗人，然后我来自新大附中，然后是一个台中人。那今天是我第一次来折舞，然后后来折舞的原因是因为之前在杂志上看到，就是他有介绍全台湾的折舞的相关讯息这样，然后今天是我朋友带我一起来。是天下杂志吗？哦，就是有人很陪伴他的书那样子吗？Hello， 大家好，我叫钟义林，我是新大附中高三的学生。然后我会来是因为上礼拜来参加，都觉得上礼拜疫情有趣，所以就来了。所以你们现在是新大附中，不是大理高中。对，这就是时代的变革。Hey， 大家好，我是哲武的志工，也是今天的主持人，我叫阿峰，然后也是台湾中正店的成员。大家好，我是钟林，我是折舞的志工。那今天要坐在台下挺高兴，我便站在台上。大家好，我是折舞的志工嘉义。哎，你们两个有什么关系？我们同班。我们同班啊。我们是同班的关系。同班的。先早上才碰过面。一个是老师，一个是。大家好，我是古谦。那。这些择偶的题目呢，常常都是以前有时候会触动到，可是自己思索或者跟其他人想要的也聊不出什么结果，所以刚好看到你这个活动，就常常有空就会希望你做。
大家好，我是来自中科毕业中学的那个姚尚问，然后今天来是因为对今天的主题有兴趣的。哎，大家，你是不是黑 PK 百一家旧城挑战赛是温室挑战赛的亚军？你是亚军嘛？对不对？异于常人，好，那我们叫一下天意赋比，天赋异禀，来换你换你。对，大家好，我是台中明道中学的高三生。然后是很久没有来，所以我上礼拜就来，因为要我们同学毕业，现在是要忙期考试。好，高三生，哎，其实这个就是一个特别的地方，就是你看台北的植物其实没有那么多的高中生，可是我们现在看起来，我们有将近一半是高中生，台中的植物是有这样子的一个不一样的地方，就是我们是一个比较年轻化的这个。的折五啦，好，谢谢你。大家好，我叫瑞，我是这附近的上班族，那我一段时间没来，今天刚好在 Facebook 上面看到这个题目，那我本身的工作其实就跟南方蛮有非常大的关系，所以我来看一下。那你要介绍一下你的工作吗？方便吗？如果方便的话，你可以说。我在做遥测，那也会接一些农委会啊、林局委托的案子，然后做在空中上面做农地的勘察，那本身也有接一些苗圃的案子。好，谢谢。大家好，我是玉，然后目前是替代在台北国军医院服务，然后我是台中，然后我家也是加工厂。不是我自己，谢谢。前面这位。大家好，我叫阿贤，那我正是那个中兴大学，我是兴大校友啊，我是念农业小农科系，那目前在台南种水果，种芒果跟红芒果，对啊，因为就是对，因为其实农地的议题。其实现在农业很主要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啦，那刚好回来台中，那就我顺便来参加这样子。好，谢谢。大家好，我是建熙，然后在复印上班，有点累。我在做产业分析的工作，然后是田调团的粉丝，就很想听一下他们现在调查的进度跟状况。谢谢你的粉丝。我们今天讲者非常紧张，所以我们一直讲一些热词话，让他放松他的情绪。大家好，我是王晨，我今天从新竹来，我是清大的学生，然后就是其实在我们新竹那边，就是沿着丁埔郡跟罗文郡系统的，就是各种水田，就是也在被一次又一次的污水计划大规模破坏掉，所以就是可是我们缺乏这种就是大规模的防掉，然后那时候就觉得就是应该来听一下，然后希望可以在新竹做类似的事情。不是台中的。高中生他就是新竹啊，万里就是他那一地产农户来，现在中午就暂时保留下来。暂缓，等一年之后应该会重新换。那你要帮我们跟我们讲一下啊万是什么吗？就是一条就是4.3公里要花46亿的道路，然后因为沿途其实有一些就是老农民的农田，就是也要被征收。那可是因为其实大部分人就是新竹因为科学园区的繁荣，就是很多人就是待8年代之后就大批就进到工厂里工作，然后到现在其实是处在一个就是新生代就是渐渐开始不继续种田的情况之下，然后很多人就会想说，然后就是祖产的地，就其实那附近也没有道路，然后感觉也没有什么发展，然后就是后来就是都觉得想要把它卖掉，就是多年来他没办法去转手那个农地，然后到现在突然有一个就是阿万道路的开发案，然后附近的土地都在预期之下就是飙涨的状态下，其实大部分人都支持这个道路开发案子，然后剩下少部分人就是比较年长的，还希望能够自己在自己土地上面种田的农民，他会想要把他的土地留下去，然后所以后来就是开始了抗争。好，阿万，就有期待的，如果上去脸书，就可以搜寻得到他有这样废除阿万行动联盟，废除阿万行动联盟，好，不是那个阿万阿兔。好，阿万兔是一个。大家好，我是王以倩，第一次来，想过来这边多多学习，多多
怎么会想要来？为什么会想要来？啊，所以你之前有听过哲武吗？有听过哲武，我也知道。好，我们欢迎你来。OK， 后面。大家好，我是当当，我从中兴大学那边过来。然后，因为我是中兴毕业的，所以我对今天的这个题目很感兴趣。这样。大家好，我是耿毅。然后我这几天，就是说我自己是，我现在毕业，然后在等当兵，然后我在天教团里面就是有就是帮支援一些工具人的一些事情这样，对。然后就是这今天的讲者就是我认识，然后对。你是粉丝吗？对，粉丝，对。追星追过来的。那这边宣传一下，就是说我最近这几个礼拜是，就是说在竹南那在竹南后龙那边，就是之前航空城那边有一只迷失小熊，然后他从桃园那边退航空城一体，然后他是吴宗导演为了就是声援，就是要把航空城一体，然后还有独生手一体，就是把它发扬光大，然后就做一个迷失小熊的那个电影艺术，然后。在今年年初的时候，曾经到台中这边来展览。那他现在的话搬到了苗栗后龙这边来。对，那我这几个礼拜都是在，我这两个礼拜就是在后龙那边，就是帮他做修复。那就是后龙那边有一个就是全亚洲最大的殡葬园区。那他会在下礼拜六左右开幕。那如果有空的话，欢迎过来。谢谢大家。是那个殡葬园区下礼拜六要开幕？没有，不是殡葬园区，迷失小熊。那个殡葬园区，他今天有挂那个殡葬园区的福禄寿那个挂牌，他挂上去了，对。全世界最大的殡葬园区也会这样放肆。大家好，我是阿林浩，我是台湾人。我本身住中华，所以我对于中华一点文化。台内底迄种气场，迄个感情吼，我较了解。啊，台中的这方面，他们更唔知影。啊，今日是嘛是慕名而来，想听我们的小胖大师哈，他潜入到这，这方面的那个研究报告。谢谢。好，就是可以交流一下嘛哈，讲话的。大家好，我是小猫，这是我第二次来哲武，然后我也是大雅的，因为我们大雅那边的就是稻田，到这几年来就是有点夸张，就是对工厂的建立，然后很多我的亲戚他们都是开始变卖他们田地去建工厂，因为他们觉得说就是卖地可以赚到钱，可是种田没办法赚到钱，所以我觉得今天的议题一定要考虑看看。大家好，我是黄瑞毅，英文名字叫瑞麦亮，然后我是从嘉义来，今天跟这位我的朋友、大学同学一起从嘉义来，我们大概在两个月前在嘉义碰到哲武这个星期五这个论坛，然后我上礼拜透过一个志工叫陈丁豪帮我安排，今天来看一看这样子，然后我是。很欣赏你们的这个运作方式，我想了解一下这个到底怎么样去带动一个城市，对对对，开始去想象。对对对对，我再看一下。好，我觉得嘉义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对，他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人呐、啊。好，我是陈怡珍，然后是东海社会组，然后跟今天刚好碰到点线是我大学同学这样，然后本来念法律的，后来念社会，那刚好是刚从一个行销美工当文案，然后主持，然后回来准备律师考试，然后之前是学姐，就是一个东海社会组学姐难相处，然后介绍到田调团那边去帮忙，但是我的传道人他尽量要保持我的心情平静，所以就就是说对这样的活动就是保持关心这样。大家好，我是陈俊佳，那我是台中人，目前的话是在公司写的程式，那哲武的话我是只要礼拜晚上会有空就过来。大家好，我是田调团的陈俊佳。大家好，我是一七，现在是那个这边场地好办的实习店长，上礼拜才开始，是摊子的，
好伴都在干嘛？好伴。对，你实习店长那边介绍一下好伴都在做什么？好伴目前我们现在是场地租借跟那个工作者进驻那个，我可以照。现在是刚刚是在叫板娘打 pass 吗？哎，那个出来面对一下好不好？出来面对一下。我还没有把台词背熟，不好意思。哦，因为板娘对，好，好，我们先继续自我介绍。大家好，叫苏荣，是上班族。大家好，我叫志军，那就是对这个议题很有兴趣，所以今天来听这个演，谢谢。为什么有兴趣？可以不要拍吧，谢谢。好，不要拍，不要拍，不要拍。因为农地上面的违规是我同事他都在做的。哦，你的同事都在做农地违规的事情。好，谢谢。他们是应该要去查的那一条的，不是他们在做的。哦，他们应该要去查好不好？啊，他们有去查吗？我知道，有多少个议员来关心？哦，我们今天会讲到这个吗？各位好，我是李梦哲，我是纪录片工作者，然后来自嘉义，第一次来首尔，谢谢。好。后面哎，这四位不要再聊了，好吗？大家好，我是蛇舞之工，我叫于晨。然后刚那个嘉佑有提到说，就是我们在整职工，就是欢迎大家就是来跟我们洽询。拨打下面电话，那个里长的电话0975818650，不要打好。然后加入志工，给我打电话，直接礼拜五来跟我们讲就好了。好，大家好，我也是周五的志工，我是玉芳，谢谢。大家好，我是周五志工陈汉，谢谢。哎，你下礼拜准备好了吗？这个好，我们不要逼他。我们会请那个有些人要从幕后走到幕前。各位好，我是哲武的志工淑慧，然后我也是台湾农村政见的成员，然后这几年其实有在关注就是农地重工程这件事情，因为我嫁到鹿港10年，然后从嫁过去到现在，我发现那个婆家那边的周围的那个农田生长了蛮多各式各样的工厂出来，然后就关注这个议题，谢谢。好，谢谢。这里有鹿港人吗？有哎，刚好哎，真的假的？我只是想 cue 他，想到你也是鹿港人。对不起，我破坏了你的那个计划。那个麦克风先交回去给鹿港人吗？没有。好，大家好，我是周五的志工，我叫 Hanna， 然后我也是鹿港人，是真的，就是我是经由淑慧的介绍，经由淑慧的介绍知道那个田调团的，然后其实我在。常常在看他们的粉丝团，只是我没有办法那么直接进去，因为我没有任何的相关背景，所以今天想说，来直接听看看大家，口头解说这样。而且因为我自己是鹿港人，所以每年逢年过节回去的时候，就会像淑慧讲的，发现怎么田地上面长很多铁皮，我也觉得很奇怪。然后我看到嘉佑好像很想要讲话，那就把镜头交回嘉佑。没有，我们只是要 cue 一下那个田调团，加入田调团要有背景吗？加入田调团要有背景吗？要有什么背景才可以加入田调团？大家好，就是我是田调团的俊达，然后加入田调团不必任何背景，我有高中生，有大学生，有社会人士，然后有退休的长辈，只要你有兴趣了解台中的议题，那随时可以看我们的首页，台中城市发展田调团是我们的首页，然后可以传讯息给我们，都欢迎参加我们的活动，谢谢。好的，旁边，我们那个旁边，外面的朋友可以进来坐好不好？外面的朋友，你想要参加哲舞的话，现在机会不多，剩下的位置，他们不进来。大家进来，
过了。哦，路过了。大家好，我是好拜的佩智。那好拜这边是一个共同工作空间，就一楼主要是一个弹性的展演空间，会办活动或是办讲座、工作坊等等。那二楼主要是共同工作，就提供给可能创业家或是独立的个人工作者的空间租借。那好办自己其实有办很多跟整个旧城区台中中区相关的活动，像是前阵子刚结束的台中旧城文史挑战赛，或是绿川市集，然后或是明天会办一个针对第一广场的旧城小旅行。所以如果大家对旧城区都会有兴趣的话，可以关注我们的粉丝专页好办，或是在桌上这边有一些我们每个月的资讯可以索取。谢谢大家。好，门口这位，弯腰这位，弯腰。大家好，我是田调团的盛权。田调团的朋友，你是里面的朋友还是外面的朋友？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阿昌。那个以前我要躲这个，都在外面等很久才跑进来了，但是现在看以后要早点进来，因为迟早都要做自我介绍。对，你躲不掉。对，躲不掉的。然后很开心今天又有时间来，好待这午就是听一个很精彩的报告，对吗？今天是报告。对，那这样会有给他们两个压力，很精彩。后面那个介绍真的感觉很精彩。好，我们也相信他会很精彩。Hello， 大家好，我是树。我很常来参加组。好，没关系，我们不要逼你，好不好？自我介绍，剩下你们最后两个，我们就要结束了。大家好，我是汉阳，很高兴能够来参加今天的活动。好久不见，你这很官方哎。大家好，我是陈颖，从新竹来的，跟着我朋友一起来听这一场演讲。好，我们今天有好多，也是有两个新竹人，你们可以稍微认识一下。大家好，我叫李老师，我是平常礼拜五的点名时间。我先讲，我是陈芳的粉丝。我也是魏婷的粉丝。因这个团体，我之前我有跟两位讲话，有关心嘛，有了解。因是，我感觉是台中地区是真优秀啦。我开始做的工作时，有的人感觉是感觉哦，有遐刺激，但是。这是伊是你做是一个真实在工作，所以去填调也好，也好去调查一寡代志。我感觉伊转来去做真侪，看真侪资料，看真侪工作。我感觉恁这老趣味的人，咱来讲出来，伊实在是你容易来了解一下，做多少。好，这个也是哲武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哦，就是我们希望如果有不同的团体来到这个地方，那你可以来说一下，说你们平常都在做什么。那如果你在这里有吸引到，觉得他也想要参与的人，那你就可以再挖到一个可以帮忙或者是说一起参与关心这些议题的人。如果你今天有对这个台湾农村振兴有兴趣，可以找我们的阿峰，还好实惠。如果你对这个台中城市发展田调团，他们这里有很多人，你们都可以找他。那你下次就可以跟他们一起去田调，或者是像刚刚教大哥讲的要吃掉或是什么的。如果你们有另外除了两位从嘉义来的朋友以外，还有嘉义人的话，你也可以跟他联络。如果说他们搞不好，他们想要在嘉义做一些也许有什么想要特别想要做的事情，可能也跟台北跟台中不太一样。那我们也希望说，在哲武也是这样子的一个地方。如果说有新竹人，刚刚我们这里有新竹的同学，清大的同学，他做了这个所谓的 R1 的这个议题，就是这个 R1 道路的议题。那也许你们也可以认识一下，这就是哲武非常重要的一个，说他的宗旨也好，也都可以的。那我们忘记一件事情，哲武他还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尽量的去避免用引经据典。他不是说就是要，我们希望哲武他是一个更开放性的，然后让每个人来，也许我今天第一次接触到这个议题，或者是我关心，可是我关心的没有那么的深入，我们也可以很简单的听懂说，原来这些事情其实跟我们的生活距离没有那么的遥远。所以当我们引出一些专业名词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把它解释清楚。那这也是一个哲武非常重要的一个精神。那我们就把今天的麦克风交给我们今天主持人。